大家好，欢迎收看《旗鼓章》，我是黄培硕。那么大盘这个地方哈，那么这个地方，我说它针对这个脉动推升结束做一个整理哈，现阶段都还在整理。那一月五号见高点18619呢，开始呢整理了几天哈，现在这个结构应该还持续在整理。那这个整理是针对这个脉动推升，这个脉动哈，这个脉动结束了，到一月五号结束。好，期货是18564哈，大盘是18619。那现在进入一个整理哈，这个整理的结构呢，你看哦，细微波的脉动呢，我说它从18619呢，它拉了五小波下来，好，拉了一个五小波下来，这是一个 A 波，那现在应该这是一个 B 波了哈。其实这个盘势，虽然说你看哦，头发它今天拉尾盘哦，可是这个整个盘势的结构其实是短线来看其实是偏弱的，大盘是偏弱势的，以目前来看。那偏弱势的话，你个股怎么操作？其实我们个股还是一样，我说积极还是在找股票呢，全力做大多，只是说你持股要更精简，一定要更精简哦。你这个地方呢，我们还是坚持在做多了哈，做多，因为它现在你这个整理，我说这个整理都是只是针对这一段整理，所以这个整理都还好，它不是一个崩跌，是一个拉回哦，所以股票来全力做多都没有问题，只是选股的问题哈，不过选股是重点。好，那我们从期货来看哈，通过期货一月五号这个高点来18561546哈，这个从17564是这一段推，它是一个推升没有问题。那这段推升它结束在18546，好，怎么看？当然是日线看不出来，你看这小日线甚至也看不太出来。那我们是看这15分钟线，就这一段哈，18564到18546。我说后面三个字的颠倒了，看念很容易念错。17564到18546哈，就是这里，17564到18546哈，这一组我们说它结束，当然就是从这个15分钟线来看，一月五号看起来，当然它是一个五小波的脉动。当然这个当下你第五波很有机会扩延嘛，还没有确定嘛。可是它一月六号就确立了，哦，他们一月六号就确立，那已经不会扩延了，因为一月六号长这样。月量已经长这样，所以这个一二三四五波已经确立在这段走完。那现在这针对这一段要做一个拉回整理修正嘛？好，好，短线是这样嘛，对不对？所以你看哦，像这个一拉回，一月七要弹上来，这个等于是天上掉下来礼物，又是那个空点。那几乎弹到几乎快要接近高点了，18546这边18478，哦，所以这一月七要那个一月七要那个空点啊，那个是天上掉下来礼物，他们那个一下来350点啊，这一笔单啊，他们这个下来很快啊，这1月7号那一天呢，有没有？这是上礼拜五啦，这一下来这个很深呢。一月有没有？我们空下去最高点，这个整个交易证据当天都有给你看过了哈，18477空啊，18475空，而且这要盘前挂才空得到，盘前你挂定价才空得到，因为它最高18478，你盘前挂肯定成交，穿价成交，好，18477、18475、18475空下来。这边全部把它补掉，这一笔有300多点了，啊，这当天呢，啊，几乎从头赚到尾，他说这几乎从头赚到尾，加三笔加起来是1008点，好，1008点，一笔都将近330点左右，340点，一笔单哦，讲的是一笔单，这有三笔单，好，他说这有三笔单，这整个三笔才下来，然后各级会员不同，好，各级会员不同，有没有？这1800落袋，好，那落袋以后，你看它下来。到昨天1月10号追了18022，那昨天是不是跟你谈到说它这个拉回整理的结构呢？它这五小波走完了，不管它，你真的这样做修正，它是拉回来，这是应该是一个 A 波，它走了五小段，1、2、3、4、5段，好，其实很标准。这五走了五小段，你不要第五段又追出去啊，好，追下去你又被嘎上来，有没有？到18022啊，它是五小波，那这五小波应该它是一个 A 波，那是一个 A 波的话，这个 A 波代表什么？接下来它可能做一个 B 波。好，那逼迫的反弹，好了，我今天它又上来了。好，今天这两天它又上來，那我们来看这一段的一个整理线，因为现在这样走完哈，你现在展短线要进入一个整理，这个整理是针对这个脉动整理，18546到18022，它是一个五小波的脉动。好，这五小波的脉动，它是应该是一个 A 波。好，那既然这边是一个 A 波的话，你接下来它是走一个什么？就是一个 B 波的结构。这个 B 波的结构其实会很复杂。不是那么好操作哈 ，V 波的结构。可是你要记住一个重点，它是一个区间震荡的机会是最高 V 波啦，好 V 波，因为它是个 A 波，已经走了五小段。不过如果说那种有时候 A 波它是走三段式的那一种啊，如果是 A 波它走一个三段式的 N 字形下，有时候它 V 波会弹得很高很高，
甚至有时候还会假突破 B 波了。可是它 A 波呢，它走了五小段下来，这个五小段下来的话 ，B 波就很容易怎么样？很容易出现它是一个横台的整理。当然，这个横台的整理你要事后看。当下你看不出来，当下你会发现说，哇，怎么又杀低又冲高，又杀低又冲高，结果你发现呢，追高杀低呢，通通会错，都会错，都要用挡的，要用挡的，那是 B 波的特性，它是 B 波的特性。那我说你会发现它最后，怎么还就是一个区间横台震荡，那个要事后，譬如说过两三天以后，这个图你给他看，它这边来回震荡。好，可是那事后看，可是当下你要有这个认知，就是说这个 A 波五段，你这个接下来现在都要走这个 B 波，那这个 B 波的话，你这操作原则就是高空低谷，高空低谷，它是应该有一个区间震荡，它应该是一个区间震荡。好，那盘势会偏弱势啊，因为它没办法弹很高，好，没办法弹很高。那这五段已经确立 A 波了，这个 B 波的话，大概就是一个横台，在这个区间跑来跑去。那因为现在行情比较大，其实这个区间也有一些操作的空间在。好，可是你会发现说，并不是那么好做。什么是好下来都很快，然后怎么又突然停住，然后上去又很快，冲很快，又停住又下来又很快，有没有？它就是一个区间震荡。好，什么？它就是一个区间震荡。那应该我们就把它定掉，它应该是一个小 V 波的结构。那你要注意哦，我说盘势偏弱，弱在哪个地方？你这个 A 波五小段，你这个 V 波一旦走完的话，你注意看了、啊，它整个是，我们来针对，比如说，这一段来做修正嘛，哈，我们看日线好了，哈，看直接看日线。你针对这一段17564到18546的，针对这段修正嘛，看这张不好，我们看小时线啊，来这张好了。我说它针对这一段17564到18546这个小线这一段做修正，它一个 A 波下来，然后再开始做一个 V， 你要注意哦，这个 A 波下来，然后一个 V 波，你就注意它还会应该还有机会再有一个 C 波是往下的，也就是说这个 A 波五小段，然后这个 V 波如果有横台，你可能就注意这个横台的高点，应该我们会倾向早点去空它呢，它还应该会有个西坡下来，那个西坡下来的一个幅度跟它的结构，就会决定我之前跟你说的，现在在整理这个没有问题，细微坡在整理这个很简单，他说这个很简单，好，因为我说整个最长线的部分跟细微坡的部分都很清晰，没有问题。这在整理 A 坡，然后这个 B 坡，那应该接下来有个西坡，那这个西坡下来之后。这个 ABC 能不能调整成型，也就是说针对这个脉动，推完，然后做一个 ABC 波整理结束，能够往上推不推，那就是重点了。那个就是我所谓的这个整理完之后，到底是小整理还大整理，整理完之后接下来那个方向是一个很重要很关键的什么中期的方向，那个务必要做对哦，为什么呢？我一直强调哈，我说我现在在追踪是这一段嘛，这一段推升结束，那针对这一段，他先做一个 A B C 整理，那这个 A B C 整理了哈 ，A B C 这个整理 A B C 的话，如果还能够守住这一段推升的结构，那它 A B C 整理回来，譬如说大概0.618的位置，或者结构很漂亮停住，往上能够还有一个推升，那只是一个初升段，拉回来 A B C 2嘛，那往上走这个3，它就有一个中期的方向往上走一个第三坡，哦，那个幅度会很大。那另外一个重点是说，好，你这一段推升结果，它是只针对这个整个脉动，它是一个1、2、3，然后4、5结束了，这一段都结束了。这一段都结束之后怎么样？这个结束你可以观察一个重点，因为现在目前这个上升轨道都没有跌破哈。如果说这个上升轨道有跌破，很有机会这个脉动是结束，那可能要整理，就等于是意思一样了。它是整理 A、B、C， 可能下来就比较深了。那一种结构一发生的话，你这个整个这个脉动结束，针对这个脉动做一个刚开始针对这段整理，然后后来针对这一段做整理的话，那个整个拉回修正的幅度就我就会比较大，而且时间会很久了。那个就等于我们讲的可能5-2波的那个是大整理，如果说这个是5-3/1的，然后3/2的那个整理就是小整理，所以我说现在这个整理是简单，细微波整理，好，这个细微波整理是简单，可是整理完之后会出现一个很关键的那个中期的方向，如果是变成5/2大整理的话，那个糟糕，你这个很多股票其实是要先暂时出清，因为它可能它的价差会比较大。当然会有少数一些逆势涨的，
好，所以现阶段其实我们会把资金会倾向去找那些能够逆势涨的个股呢来操作，那持股可能会再更精简。好，这是应付接下来的一个脉动。那如果说好，它能够推出来一个这初中段拉回来 ，ABC 修正结束也能够停在这个0.68以上，往上能够走一个小山坡的话，哇，那当然是全力在攻击啊。所以这个都是等待这个细微坡哈这一段，这个推升完，这个整理完之后的重点哈，这个其实现在还在整理。同时我说这个细微坡现在都还在整理，那现在就是这个 V 坡哈，这个结构应该很清晰。好，如果说你的结构把它厘清了，才能够去怎么样，很惬意的去操作嘛。好，我说你进有据，你退有据，一切的话有所本。那有时候你真的看不懂就不要乱做。很多人都看不懂啊，我做一口看看，那种有时候做一点点看看那一种，那一笔单都会让你输得很惨。因为你想说，哎呀，那一点点也没有，不管它啊，越看越长啊，有时候看到一半又觉得说，啊，我这不甘愿，再给他败部再加嘛，再硬熬，到最后那一笔哇，你又回过头来，回过神来，发现，哎，怎么这笔单本来要进去小做看看，试试看好玩而已，怎么这笔单赔了那么多钱？常常都有这种迷失啊，为什么？因为我们是人啊，然后有时候人性的弱点哦，你没办法去克服。那没办法按纪律操作，想说啊，那一点点没关系啊，做一口好玩而已啊，而已啊，再看看，那个一再看看，然后再看看，然后整个操作的思维呢，全部都乱掉，整个逻辑都乱掉，那步伐都踩错了，然后越踩越错，然后造成很大的一笔损失。好，不要犯这种错误，他说千万不要犯这种错，不只是期货市场，股票市场也一样，不要犯这种错误啊，这个股票不错。我先买一张看看，啊，再买一张看，越买越多，买整个方向都不对，你还一直买什么好买的？一张都不要买，要有这样的一个观念，好，懂不懂？我说你进有据，退有据，一切要有所本，没有本的时候，一张都不要进场，这是操作的重点，好，一定要严格执行，懂不懂？一定要严格执行。好，那整个结构细微波还算清晰，好，懂不懂？细微波还算清晰，我说你认同理念的，跟上我们的脚步来，我说接下来那个中期的方向，务必。不要做错方向，好，因为那个有大钱，那你做错当然是大赔了，那个有大钱赚，好，他们那个东西有大钱赚。好，这期权的部分哦，期货部分，那选择权的部分当然就是等我说了那个整理完的接下来的那个重点，好，那个重点哪个时间哪个 timing 要准备去进场，其实我们都会规划的清清楚楚，好，都会规划的清清楚楚，那个进场的那个 timing 呢交给我，那可是呢怎么样？这个资金控管的部分呢，你要自己掌握好哈，这是一个资金控管的计划。因为我一直强调，选择权的操作最重要就是资金的控管。你不要贪心哦，我上次赚20几倍，我这次把它下多一点啊，也不要害怕。所谓下多一点，是因为上次赚的按比例来操作。好啊，你不要担心，也不要害怕，一切按纪律操作。好，那我说我们之前这个选择权呢，其实近几个月操作都还不错，好，都还其实都还。算12月份没什么输赢，可是其实都还是赚钱，好多还赚。因为11月份呢，这个我们是做那种，那时候还在16.90，我们就买了17,700的买权了，这17,500的50亿买有到200，这有赚了3-4倍，这个也是37有到148的赚3-4倍，26到93，这我们都出位相对高，就是3-4倍可以赚。那之前在主升段的时候有赚比较多，这12.8倍，那18.5倍，那是21倍的，有没有？啊，第35波这个地方有一个9倍的哈，这个地方是35波，哪一个脉动操作我们都很清楚啊，好，投哪个脉动操作我都很清楚。那现阶段能够做的啊，比如说如果它是一个大的5-2整理，那时间就要拉久一点哦，不要急，那个就准备要做5-3波，那是比较大基数的。好，那我说这个整理如果是5-3/1结束转5-3/2整理，那个时间就会很短，那。接下来往上做的就是5-3/3，那个速度也会很快，好，投资那个速度也很快，可是这个生意时间就不会那么久，随时都准备要进场，好，这是期权的操作了哈。投资你有兴趣认同理念的，跟上我们的脚步来哈。其实整个节奏，整个都我们都把它沙盘推演的。我说你真的要赚大钱，要谋略，我接下来哪一个脉动里面呢比较有大钱赚？那个关键时刻来的时候，那种制胜的关键时刻来的时候怎么样？要用心把握，
要用心把握。那目前有没有？目前没有。好的，我目前这个结构没有。你这个推完，你要让它整理完，整理完之后呢，就有。整理完之后就有。好，那如何来布局？重点就是这个整理的结构。那这整理的结构，短线就是一个 A、B、C， 这个没有问题。现在在走这个 B， 等那个 C 走完，看它的幅度，看它的结构，看它的方向性，就是说整个那个不是方向性，它的结构，结构很重要。好，透过那个整理的 A、B、C 那个C波的那个架构，好，那个架构可以大概可以来帮助我们辅助判别说，接下来整理完之后，准备是不是即将有机会开始推动。还是说陷入一个更大型的一个整理，那是重点，好的吧？那重点，你认同理念的，跟上我们脚步了哈。毕竟我们在操作呢，其实像我们在跟踪啊，操作，像我们那期货每次进去一笔，那有时候三四百点获利出来，那都是你需要追踪的，而且那个你要有信念才可以赚到那么多钱，好，而不是那边每天那边搞来搞去，不是这个样子。好，不是这样子。好，来，我们来看到个股的部分。来，那个股的部分是不是最近有跟你追踪一档6477的安吉？有没有？1月5号我说这个结构有时候三只三星开始启动了，后来它是不是又拉回来？大盘不好，它又拉回来，又拉回来48.2，那是不是1月10号？就昨天我说这个结构大概会长这样。我昨天用这个图跟你讲而已嘛。好，有没有？好，我昨天那个图，我说我会画一张图来哈，因为太快，时间太来不及。来，就这张。我说他大概三之三，可能他拉回以后才开始启动，等于是现在才开始走三之三了。那这就是一组脉动哦，这个地方，好，这个地方从38.6到59，这是一组脉动。那你看哦，这边有一组嘛，很标准的一个小推动。那这个小推动出来以后拉回来，然后再推出去，啊，又拉回来，啊，又推出去，那是不是1、2、3、4、5破？当然不是哦，因为这个你看它整理的结构，这整理的时间比较长，然后这个拉回一点点又马上上去，它应该都在同一组脉动，所以我们判断它现在在走应该是一个三之三，而不是三结束在这里。如果说啊1、2、3、4、5那一点点，那整个结构整理的整个时间破什么通通不对，幅度也都不对，啊，拉回又重叠都不对，这边是50.6。这边是48.2，好，这50.6是你说啊，1、2、3、4、5都不对了，好，这一次都重叠，所以它应该一定是什么？这第一波、第二波，然后这个是三之一里面而已，这个大脉动还在走，三还在走，啊，正在走，三之一、三之二，现在三之三，好，就这个结构，6477的安吉哈，6477的安吉，我说你这个结构啊，清晰以后大概就知道怎么来应对进退嘛，有没有？那你6477安吉昨天是不是有大涨？涨了7%啊，不过昨天大这两天其实。不过这两天其实大盘有在拉回，那很多个股一样，我说你选股是重点，选股是重点。昨天涨7%到52.4，不过今天大盘本来很烂，它是尾盘拉上来变红盘，不然本来是在重挫嘛。哎，涨停6477安吉，今天攻到55.8，亮灯涨停，好，亮灯涨停，有吧？亮灯涨停，亮灯涨停，恭喜我们会员嘛！好，持股量了，不是我们跟你谈的都是我们会员的现在的进行式，不是讲一些有的没有啊。今天涨停拿来讲一讲，明天没涨停了不要讲没有，这是我们会员持股，然后恭喜我们会员持股亮灯涨停，对不对？好，恭喜我们亮灯涨停。那这个结构，头你看了，这6477安琪现在涨这样，有吧？我说这边是有一组推动，是很标准嘛？哈，1、2、3、4、5破，它是一个推动拉回来二，那应该是一个一，然后二，那你说三结束在这里啊？四不的可能性绝对。我就没有那个结构了，它是同一组脉动，那这组脉动是不是一点点拉回来？那你拉回来是重叠的，所以我说这个不是1、2、3、4、5，不是啊，它是一个1、2，然后3之1，那拉回来3之2，那现在应该往上走，它是一个3之3，是一个3之3的架构。6477安吉哦，果不其然，相当强势啊，好，锁了20000多张哈，6477，那我说它的凭借在哪个地方？什么叫营运动能？我说这个。整个太阳能族群哈，投过太阳能族群的话，它这样股票获利是不错的。那你自己去看它后面那个营运动能啊，投过那个就是 double 哦 ，double 以上哦，2.58亿啊，这边1.15啊，这 double 以上哦，成长124%，这 double 以上啊，11月、10月，然后这个地方第三季这么烂，其实都还是有获利哦，有0.4哦，还有业外损失，所以其实不止啊，0.5以上，0.5，对不对？好，那是不管，那这有获利，那你现在。变 double 营运动能变 double 啦 ，double 咯，100%成长以上哦。所以它后面的营运动，它变成说它的毛利，你自己看它的毛利，它毛利很有机会再往上提哦，有没有？很有机会再往上提哦。
好，所以这个后面有他的想象空间，同不后面有他的想象空间在哦。六四七七安吉，对不对？所以你看哦，我们说判断说他这个很机会推出去的话，他从这个地方都已经主升段在走，只是说主升段里面会有分三之一拉回来三之二，然后现在往上走应该是一个三之三嘛。那这个结构，同不你大盘今天在拉回整，跟他有没有关系？没有嘛。好，所以你说我们权益在做多对不对？哎，老师，大盘一直在拉回啊，那你家权益做多不对不对？不，已经拉回来500多点了，500点了，对不对？对不对？对吧？好，个股表现差异很大，他说个股表现差异很大。来，那你台表科对不对？同不这台表科我也讲很久了，它是不是一路慢慢涨上来，涨上来，涨到131，涨到133，最高来到了135.5141嘛？好，昨天到141来，6278台表科，我讲快一点是不是？哎，这些拉回来，这个结构，整个结构应该推升结构还是相当漂亮。我说这边有个出生段啊 ，A、B、C 回来整理，这个低点都有限，从这个地方一级又把它推到141了，141了哈，6278台表科，这些都是后面那个营运动都是相当强劲的，好，你可以自己去看，好，我就不再赘述，好，不再赘述。来，我们看一档新的股票，那么这股票比较特殊，来6266的一个太阳，6266的太阳，那当然这个结构我是判断的哈。不过你后面那个运动，当然这个我们讲坦白话没什么。可是怎么样？有时候它整个就是搭顺风车，形势比人强。那你要会搭啊，会搭你也要懂得会下车。它的结构今天40.5达到跌停哦。等会来6266这个来6266这个，它冲高40.5达到几乎跌停来。那这种架构你要怎么来解析了哈？等会这种结构呢，你要怎么解析？40.5这边是有卖头，它有一个小横台，然后又有一个小高点，然后出去，然后再高点拉回来，这个也是关键。好，你如果是个三的话，它还在走，有机会它是一个小的，一二三四五，等于是三还在运行当中。我一直想要这种东西，你有拉回，你要先怎么样强势站买放。好，也就是它三就直接还在运行当中，那就算它整理久一点，那没关系，四还有一个第五波。好，这个结构你要清楚，特别是结构你要清楚，这是6266的太阳，哈，6266的太阳，好了。时间不太够，其他我都不再赘述了哈，好不好？我说结构要把它厘清哈，我们讲的股票大概都这些，好，很清楚的，很清楚的。来，这金光波浪战法就搭配6片的教学 DVD， 我有兴趣的也欢迎来电洽询，把它拿回家先把它研读清楚。好，那这个年度的技术班哈，也欢迎来电预约哈，那你预约要快，这每年都爆满，好，同学们每次办技术班都爆满哈，那刚好今天新年的新气象，福虎生活的大领红包，这个欢迎你来电洽询。我们先休息一下。新年新气象，虎年抢头香，虎虎生风大领红包，358让您今年一定发，358运达投顾让您今年一定发，速播专线02-2781-0909，2781-0909。波浪有诀窍，进化才有效。黄老师经研多年波浪理论，首创进化波浪，更胜波浪。宛如阿基米德的支点，转动全世界，让您赢在股市的起跑点。咨询专线2781-0909，2781-0909。运达投顾新年新气象，虎年抢头香，虎虎生风大领红包，358让您今年一定发，358运达投顾让您今年一定发，速播专线02-2781-0909，2781-0909。谁说有钱人不做期货？期货是最佳避险工具。运达投顾02-2781-0909，2781-0909。车祸现场拍照录影五原则：车祸发生无人受伤或死亡，汽车尚能行驶，应尽速拍照后将汽车移至路边。一、全程注意安全；二、在事故地点后方适当距离处放置车辆故障标志；三、拍摄全景记录车辆终止位置，以标线为参考基准，将周边固定设施如标志、号志等一并摄入；四、拍摄碰撞点、车损部位及掉落物等基证；五、避免二次交通事故及拥塞，应尽速将车辆移至不妨碍交通之安全地点。人没事，车能动，自行拍照，尽快移至车辆就对了。
回到节目现场来，他说这个地方我说短线细月波呢，先进入一个震荡整理的很清晰。那我说这个整理完之后，接下来有一个很关键、很关键的一个中期的方向，务必要做对方向哦，那个是接下来的操作重点。认同理念的跟上脚步来，那这个进化波段战法，这个有搭配六片的教学 DVD 哦，有兴趣的也欢迎您洽询，把拿回家先把它研读清楚。那如果想要学更深入一点哦，这年度的技术班呢，欢迎来电报名，好，来电报名，来电预约。好了，新年新气象，这个虎年抢头香，虎虎生风，这个很特别的方案，好，有兴趣来电洽询，祝大家操盘顺利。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YouTube 硬通财经台，任何时间、任何地点，听到看到 YouTube 24点钟线上直播上着时，分析师精准盘势解析，随算随看，真方便啊！ YouTube 硬通财经台频道，不管是跟你 online 在一起。韵达投顾新年新气象，虎年抢头香，虎虎生风大领红包，358让您今年一定发，358韵达投顾让您今年一定发，速播专线02-2781-0909，2781-0909。波浪有诀窍，进化才有效。黄老师精研多年波浪理论，首创进化波浪，更胜波浪。宛如阿基米德的支点，转动全世界，让您赢在股市的起跑点。咨询专线27810909，27810909。黄老师波浪操盘术，一套功夫练足，轻松创造绩效，超值2.0，买鱼送钓竿，股市常胜军就是你。咨询专线02-2781-0909，02-2781-0909。